2016年11月25日，许佳莹亮相上海出席某产品发布会。她身穿白色短袖，以一头短马尾亮相，带给我们一种清新自然的感觉。发布会上，许佳莹谈到各种保养方法与化妆品选择方面，都有自己独特的见解。当面对记者采访，问出自己保养的秘诀时，许佳莹也毫不吝啬地分享给大家。其实我会掌握保养的要诀，就是对于选择保养品上面就会做很多功课。就是比如说，在保养，比如说不管是诉求在保湿，或者是在美白，或者是在淡斑，可是其实呢，对皮肤或者是对身体不能有任何的负担，所以在成分上的天然啊，或者是清爽，就是使用上的清爽感觉就很重要。而当被问到此次能入围金马奖时，许佳莹只是表示很荣幸，作为一个音乐人的身份感到非常的开心。其实因为我不是演员嘛，所以对我来说金马奖一直都是很绝缘的事情，那能够入围就是很大很大的惊喜。就是觉得深感荣幸，然后心情哦，就对于得奖这件事情反而是顺其自然，就觉得说如果有的话就是太好的礼物了。1984年生于台湾省台中市，创作型女歌手的她，音乐以个人创作为基底，用音乐来书写自己的歌坛人生，代表作有《身骑白马》《失落沙洲》等歌曲，专辑《寻人启事》《极限》等音乐造诣高，于2010年获得第10届华语音乐传媒大奖最佳国语女新人及最佳作曲人两个奖项。不久前，许佳莹凭借《大鱼海棠》片尾曲《皎溪如风》一举入围了第53届金马奖最佳原创电影歌曲。此次受邀参加53届金马奖颁奖典礼的现场也是实至名归了。在后来被问到音乐方面，许佳莹更是表示自己还是想要原创多一点，从身边的生活、身边的人来寻找灵感。当然是希望赶快出新专辑啊，就是希望，从原创的角度出发，可以做出新的东西，但同时又可以，是被大家接受，或者是可以感动人心。其实灵感来源最主要还是来自生活，还有来自跟自己亲近的人之间的一些情感上的交流。而风格方面，许佳莹表示比较有一些诗人气息，或者是有野味的。近年来，许佳莹在音乐上的成就颇高，参加第4季《我是歌手》取得完美的表现，吸引众多的观众。入围金马奖最佳原创电影歌曲，也是对许佳莹在音乐上的一种肯定和鼓励。